他送过去，因为今天中午的时候看到今天是送人的集，然后今天的风特别大，大家看今天的天特别阴，然后风特别大，街上一个人也没有，然后现在有一点点的下的小雨，所以我要赶快去赶快回来，超级冷的今天。我的天哪，大家看这个天真的太可怕了，超级大的风，然后我觉得我来错了，就是它都没有人了，我只好在旁边超市里买了点菜，然后给我奶奶送去，因为我怕她这样的天她自己再出来，太冷了，真的是。大街上什么东西卖的都没有了，我刚才中午出来买饭的时候还是有卖东西的，但是现在就是一个人也没有，冻死了。我现在已经到我奶奶家了，然后我看见没有人，进去看一看谁在家。你完了？我来给你送菜了，在哪呢？你为什么给他送菜啊？在哪呢？在家睡觉了，他们都。啊，那你哪去？我感觉我都要被风刮走了，你知道吧？我得赶紧回去，我感觉它随时都要下暴雨。不是你来干嘛？这样？我上回出来买菜做饭的时候，我看今儿是鸡，我现在来买点菜，结果出来之后鸡也没了，我都去超市买点菜。哦，好可怕这个天，我怎么回去？啊！我送你啊。哦，没事。你看这个天，我的妈呀！咱有时候来的。可是我都走到一半了，我才发现呀。然后回去了，说下雨的。啊，那你把菜拿出去。你敢回去吗？我可以。你要把它送回去。我没事儿。那你为什么买菜去了？我怕你没菜了。家伙流行了也就。还有小芳芳。那快回去吧。那我走了。小芳呢？去上课了。那我走了。我的妈呀！应该没事吧？他不会把我吹走是吧？你我送你。没事，我感觉这个电车受不了咱俩。我说骑2辆上送过来，我再那何必呢？你赶紧在家里吧。那我走了，没事。这个警察还来了，好冷啊！我刚回来，你摸我的手。你摸我的手。哦，你摸我的手。给人家送菜去了。你让我骑的那车不扭，我感觉他把我打死了，你知道吧？对吧？你看那一会儿不是没有房子，都是树海，我都长不出疤，有一点感觉。我为什么今天要出门？因为奶奶需要你。我都没进门，因为我到家里面都出来了之后。你吃吧。出来了之后都告诉我咱奶奶在睡觉。我都没进去。鸡块、鸡肉。小欣欣呢？小欣欣在上课。他爸娘呢？我凉上了。都是冷呢，冻死了。冻死了，俺今上午买饭我还没整那么凉。这边更冷了。